让我们一起探索丛林的神秘，发现那些令人惊叹的秘密。从古老的木乃伊到神秘的圆形土壤，再到那些未知的生物，丛林中隐藏着许多未解之谜。跟随我一起揭开这些秘密，体验一场真正的探险之旅。第一名，巴布亚的木乃伊。巴布亚的木乃伊不同于埃及的永恒沉睡者，他们是昂加人对亲情的永恒见证。在这片古老的土地上，木乃伊不是为了来世的安宁，而是为了让逝去的亲人依旧在视线中。随着时间的流逝，这门古老的记忆正悄然消失，制作者寥寥无几。在巴布亚新几内亚的丛林深处，木乃伊的残骸时有发现，它们的存在比起埃及的木乃伊更显短暂。20世纪50年代，村长兼萨满莫伊·芒顿成为了最后一批经历这一过程的人。尽管有人试图复兴这一记忆，但这种做法并未得到广泛认可。第二名，巴布亚新几内亚的丛林内，在巴布亚新几内亚的腹地隐藏着世界未知的秘密——原始部落的存在。这些部落与世隔绝，保持着古老的生活方式，他们的日常与自然和谐共存，是我们现代文明所缺失的一课。在全球化的今天，他们的孤立状态提醒我们，地球上还有许多未知等待我们去发现。无人机的镜头意外捕捉到这些部落的影像，让我们窥见了一个完全不同的世界。他们的生活虽然简朴，但却充满了智慧。然而，这些部落的宁静生活正受到外界威胁，我们的好奇心可能会无意中破坏他们的平衡。保护这些部落，让他们远离外界的干扰，是我们的责任。这是巴布亚新几内亚部落的故事，一个关于保护、尊重和和谐共生的现代议题。第三名，纳粹的藏身之处。探秘阿根廷丛林深处，考古学家意外发现一处二战遗留的神秘避难所。这里曾是纳粹文物的藏匿之地，隐藏着上世纪40年代的德国遗物。研究人员在这片被自然吞噬的废墟中，揭开了纳粹遗留下来的硬币、弹药、医疗器械，甚至武器。这座建筑的主人希特勒的私人秘书马丁·伯恩曼留下了许多谜团。这个隐蔽的栖身之地是否曾是纳粹战败后的避风港？传闻中的希特勒是否真的逃至此地？这些问题仍待解答。第四名，最大的蛇。想象一下，当地工人在清理茂密的树木时，突然间一条巨大的蟒蛇出现在他们面前。这不是普通的蟒蛇，而是一条超过3米长的巨蟒，堪称这片雨林中发现的最大蛇。它的出现让人不禁想象，如果这样的生物决定攻击，那将是多么恐怖的场景。为了安全，工人们不得不动用起重机将这个庞然大物移走。下次你在森林中露营时，想想如果遇到这样一条巨蟒，你的心跳会不会加速？第五名，失落的猴神之城。深藏在洪都拉斯丛林的神秘角落，有一个传说中的地方，被称为猴神之城。这个遗失的城市，对于每一个梦想家、每一个寻宝者、每一个冒险家来说，都是终极的探索目标。想象一下，20世纪40年代，一位名叫西奥多·莫迪的记者声称，他发现了这个传说中的城市，但他所见到的神秘和恐怖让他无法言表。他说，这里的古代文明曾崇拜猴子，而他们留下的遗迹至今仍然让人震惊。现在，一支勇敢的考古队伍深入这片未被触碰的丛林，他们在这里找到了52件珍贵的文物，包括一尊猴子雕像的头部，甚至发现了2个不同的古代都市的证据。但是，这片古老的土地上，真正的猴子似乎在默默注视着每一个闯入者的动作，仿佛在警告我们，这里的秘密不是那么容易揭开的。第6名，几万年前的史前壁画。一支来自不列颠哥伦比亚的研究团队深入这片古老的绿海，揭开了一段历史的神秘面纱。他们发现了一面巨大的史前壁画墙，这些壁画用赭石的红色颜料绘制，生动地描绘了鹿、蝙蝠、猴子以及一些我们今天无法辨认的动物。这些动物中，有的已经灭绝，有的则在画中栩栩如生。这些壁画不仅是艺术的展现，更是与我们祖先生活的直接联系。他们讲述了一个关于地球历史的故事，提醒我们气候变化曾如何塑造我们的世界。这些史前艺术品就像是时间的回声，向我们昭示着过去的世界也许还在暗中影响着我们的未来。第7名，魔鬼的踏脚石。在北卡罗来纳州查卡姆县的一片神秘森林中，
隐藏着一个让人无法解释的现象——魔鬼的踏脚石。这里有一块完美的圆形土壤，看似普通，却生长不出任何植物。这个奇异的圈子吸引了无数好奇的目光，科学家们对此百思不得其解。当地传说，这可能是撒旦的足迹，或者是不明飞行物的降落点，甚至是一个神圣的墓地。游客们慕名而来，希望一窥这个被称为魔鬼踏脚石的奇景。而最令人毛骨悚然的是，当你在这块圆形土壤上使用指南针时，指针会疯狂旋转，显示出这里的磁场异常。这个现象是否有科学解释，还是真的有超自然力量在作对？这个谜团至今仍然悬而未决。第8名，神秘的印加城。这里被茂密的绿意和岁月的尘埃掩盖，一座印加人的定居点，静静地诉说着过去的辉煌。这座城市名为拉克塔帕塔，它的发现颠覆了我们对古代文明的认知。它的建筑与马丘比丘的精妙设计不相上下，从房屋到太阳神庙，每一砖每一瓦都透露出印加人对细节的极致追求。但这座城市为何直到现在才为世人所知？它是如何在自然的怀抱中沉睡千年？科学家们还在努力寻找答案。随着红外线技术的帮助，我们得以窥见这座山顶之城的壮丽，但它下面可能还藏着更多未知的秘密。当西班牙征服者踏足南美大陆时，这座城市已是无人之地。它的消失是否预示着某种未知的命运？第9名，废弃的车站。穿梭在时间的长河中，西罕布什尔州伯利恒的枫木火车站曾是通向波士顿、纽约和周边城镇的交通命脉。这座19世纪的建筑，如今却成了一段被遗忘的历史。想象一下，这个曾经繁忙的枢纽，现在只剩下空荡荡的回音和过往的回忆。随着20世纪20年代汽车和新公路的兴起，铁路的辉煌不再，枫木火车站也逐渐被世人遗忘。如今，它仿佛成了一个幽灵般的存在，静静地诉说着过去的故事。有人说，这里住着不是人类的东西，让每一个经过的旅人都不由自主地绕道而行。第10名，瓜地马拉的石头人。在瓜地马拉的丛林深处，有一座神秘的石雕像，它的面容与古代美洲的居民截然不同，更像是来自遥远高加索的面孔。这座雕像被称为石头人。他的发现让我们对古代文明的理解产生了新的疑问。奥斯卡·拉斐尔博士在1987年发现了这座雕像的照片，但照片本身却是在20世纪50年代拍摄的。这件艺术品不仅令人印象深刻，它的存在也充满了谜团。有传言说，这座雕像是外星人指引下的作品，或许是为了纪念那些来自星星的访客。当奥斯卡博士在 La Democracia 的一个小村庄找到这座雕像时，它已经破败不堪，战争的痕迹让它失去了往日的辉煌。尽管如此，他还是测量出了它的高度超过6米，这样的尺寸在古代文明中是非常罕见的。那么这期的内容就到此结束了，你对这期的丛林发现哪个最感兴趣呢？请在下方与我们一起交流。